啊，无你是啥物人？在下叫做自秀，我是京城来江南游玩。我今仔日专程是要为迄个黄氏来说情。哦，你看自称京城人士啊，来江南游玩，那安尼你对这条代志一定无清楚。我什么都拢真清楚，因为黄氏全部拢甲我讲过。黄氏若是如果无多摕40两银出来，你敢真是要甲送官严办？无毋对。官爷敢会当接受你这件案件？只要拿我的名帖若是去，我相信伊官爷绝对毋敢无办。大大窟窿，竟然敢误会不天！我多样来的贡献啊！你敢带我这对窟窿无礼啊？大大窟窿，你的做人处事，我拢打听去真清楚。你除了爱钱以外，拢袂去做什么歹代志，所以咧，我则无要处罚你。以后你若莫为着这个黄氏搁再来挑难，我就无要将这个代志追究。哼，大大公道啊！既然敢口出公言，来啊，摕我的名帖去道指挥使，将这两个严办。来人啊！是。团官过库伦，被告主修就用。是。何永宝，你可会认得我无？哦，退下，你拢退下。是。신다지휘수欧永宝，叩见我皇万岁，万万岁！啊，皇帝哦！我死啊！我死！何庆平身，下万岁！何庆，现在这位夫人用党作文，欺诈百姓。逼得像迄个黄氏险险自尽，顶来甲伊忠告又阁毋听，伊重视欺人啊！你这件案件就爱甲我查明，为百民除害。遵旨。来人啊！将库伦押入大牢，听候审问。是。啊，了解。前前几天有接到京中杨老将军的密函，知影性价可疑，今日灵见天眼，乃是万幸，只是接驾来迟，求皇上恕罪。恕何庆无罪被挟。谢皇上，请入后衙皇帝。毋免，今还阁有代志要办呢。就用知，做店来去找逍遥啊。上下。小公子，这位下姑娘你要找伊？叫你，你哪来？马中，多谢你。免客气，免客气。玉小，我是专案来提醒你，王官今日因自首到宋家庄，你先哪搁伫遮咧？叫你，我知影你的好意，也毋过。这项代志真无容易办。哦，我听罗俊杰讲，你甲朱修两个人做伙是亲兄弟弟，两个阁真有话讲。
伊应该听你的话才对啊。是啊，我若叫伊去倒位，伊拢袂张拄，绝对去的。只是，我无想要引伊入陷阱。哦，我明白啊，莫非你去爱着自首？莫非你甲伊相正分啊？竟然爱上迄个郑德军。伊毋只待我好情分，伊又是一个铁桶的准郎君。自首貌似迄个翠烟云，同款铁桶的准郎君。你对自首重情分，却对缘分记配分。虽然因两人貌相仿，可是心底是眷恋不相同。自首伊人义又成困，哪是迄个骄妄的醉烟魂？自首虽然令你倾心，王爷爱伊命归阴，你若不顺从。命难保，你无妨宁存啊！黑龙龙。玉霞，你请。小公主啊，小公主啊，朱公主哦。甲周总司要找你呢。玉霞，小公主啊，小公主啊，贤弟，我来了。奇怪啦，哪拢无人提咧啊？拄则吼，下个年仔初一的时阵哦，拄伫遮咧，你敢袂带出去？公主，啊若无伫咧就好，咱准备上路啊。对，贤弟甲我讲话要去宋家庄找某姑借钱，咱了顺咯，咱来去宋家庄找。哎，公主，多谢老丈。顺行顺行。奇怪。哎呀，昨昏我是不应该甲大哥讲我要去宋家庄，现在李成一定带先去宋家庄布下陷阱了。玉箫已经是改扮男装了，伊若是甲你见面，你就甲伊无故未生的称呼。好，我照你的意思去做就是啊。阿妹啊，你讲要甲连王举荐我到面头前做官，你就唔通无影呢？当然会啦。你现在首先要做的代志，就是将庆华选赛的事赶紧甲伊宣扬出去。伊自首的个性，一定会引起伊的好奇甲兴趣。关玉箫要骗伊来遮，就真容易。我选赛。是啊，即马远近的人，大家拢嘛知这件消息。
爷为什么爱要安尼做咧？而且老爷伊还佫讲，不管是老的也是少年的，只要会当互咱花园去种杏花，佫再开放，老爷就要将你的分数匹配互伊啊。古记的纸铃啊，花开红，条条的做事哦，太的风啊动。若是良言有天送，平花不能托云风。古木的开花啊，相相思。不客只等桥的山林啊，路家的体面哦，全送去，条条的五了啊。唱的文言啊，也担忧平花不开，怎收着？不知的好人啊，规家受，只怪条条无厝啊住。对啦，小姐，我想到啊，前讲有一个姓李的来找过咱冤家，伊走了，冤家就提起杏花选婿这件代志。我想哦，这个鬼主意一定是迄个姓李的想的啦。哦，也是为什么咱要管我的终身大事咧？江南民族新鲜武汉繁华路成平，万物乍见在遗憾。樱花酒楼比明观。吃，来去，你吃来。店主好，恁这有啥物名菜？哦，那阮这店内出名的上济，杏花果出名杏花酒，还佫有阮咧厨房的师傅，上介熬煮的就是青炖的四西鲈鱼啦。迄毋是咧分家几啊咧，大细汉拢知，比迄皇宫皇帝遐的鱼厨咧煮佫较好食。小勇，咱若无食着因的名菜啊，就算这抓是白行咯。是啊，店主，那呢你甲阮订一个四西鲈鱼，搁再准备杏花酒一壶，搁加4个小菜。哈，是来啊！青炖四西鲈鱼，杏花酒一壶，小菜4个。小勇，拄食第一家咯，我有看一个囡仔吼，伫卖一粒红红啊，签规签，迄是啥物物件？
迄是喙食一种细瘦糖葫芦，叫做李亚糖。李亚糖，我从来都毋捌食过。迄是啥物滋味？秋玉，你听后买一点，我吃看卖好。好啊，我来。精彩来啊！一顿来杏花酒，你慢慢来用，太烧太烧。实在真香。秋香还袂转来，也是等伊才对咧。唔知去买有啊无？啊？你敢是太叔咧？你哪来这呢？互阮4盘小菜，1盘面头。好，随时来，随时来，小等哈。等点子啊，菜较慢来无要紧吼，迄杏花酒上半斤来咧。烧酒，好，随时来。陶太师啊，你嘘！哎呦，我互你这个囡仔实在气到哈，安尼甲你交代几落摆，你遮尔无记伫啊！叫你讲，就叫老爷就好，唔通叫甲遐功夫啦。哦，老爷，你若搁啉酒，袂用啉酒，你袂记来哦。哎呀，不要紧啦，但我要啉少少啊尔，袂醉，袂醉，你放心。好啦，啉酒。公主要紧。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，来，我拄着你个朋友咧。会啦。好，第二只。你敢会走出去啊？什么啊？走去啊？啊，嗨咯！老爷，今日是酒肉咧。是我有食吼，给你啊糖呀！来，你啊糖好食无？蛮好食，毋是你食想看嘛？若好食，我就加来买过吃。啊，好食无？好食，好食。好食无？这是啥？哪遮酸嘞？你啊，当然嘛酸咯。这叫你啊？我一针就够惊，我袂买。你搁欠我钱嘞？哎呦，贵嘞！我问钱。
就迄边去，你听唔着去啊啦！啊，唔用再讲，我无法你啊，较吵来遮坐一下。公母，我遮休喘者，你紧去甲我找周勇倒转来啊！好啦，周勇，钱啦钱啦！哎呀，都找无人甲一直钱，安尼袂使啊！袂用哪有法度啊？人肉咸咸敢袂食会煞？无食嘛都爱食，啊，啊无你就爱用啊钱。等着我找周勇找若着吼，我再加倍互你好。等我找你的朋友，我的生意就免做啊。我着分要我朋友，你讲周勇伫倒位啊？好。